们的台币走势其实在近期就已经贬很多，美元对台币的部分其实这个很惊人，八月就已经开始不断的往上走，就是八月这边，八月哇上是陡上升哎，所以代表台币贬值的速度非常的快。我们升息这么微幅的情况之下，那这不是更惨吗？我们根本要下探32吗？我用一个数据哦给各位参考哦，今天呢新台币贬了0.56，那人民币呢贬了0.55哦，那日元呢贬了1.39哦，韩元呢贬了1.10哦，新加坡币呢贬了0.49，那欧元呢贬了0.67，那表示说什么？我们跟人民币差不多，但是呢，日元的贬幅跟欧元的韩元的贬幅跟欧元的贬幅呢却很大哦。那新币呢是因为它是控制汇率的，所以相较之下，我们新台币的控制的还是相当好的。31.6是不是太快了？那我刚刚也已经讲了，这个是相对性的，也许你会跟我们年初的那个贬的那个速度呢比较快了，但是呢汇率这个东西啊是要相对性来比较的哦，不是你个别来的，当然个别来比较的时候是稍微这几个月，那这几个月呢它贬的速度大。你要看台币的贬幅呢不能只看台币，因为这次的台币的贬值呢是跟随其他国家同时在走贬，走贬的原因很简单，因为美元在强升，美元指数已经达到20年的新高，可能还在往上升。为什么往上升呢？因为美元指数里面很重要的一个成分是欧元，那欧洲现在经济情况非常惨，就像你刚刚所说的，它的能源今年冬天会发生严重的危机，预估明年了英国的通膨呢可能到18%以上，欧盟大概也好不了多少，大概也在10%以上，所以欧洲的情况会很惨，所以欧元会继续往下跌。由于它是美元指数的重要成分，这表示呢当它往下跌的时候呢，美元指数还在往上升，而美元指数往上升这表示呢其他国家相对于美元都贬值。所以我们现在不是说全世界只有台湾在对美元贬值，是全世界的货币基本上都在对美元贬值，是因为美元强势的关系。所以你现在看的是相对而言贬值的幅度高低，那如果相对来比的话，台币不是贬的最多的，但我们都知道现在日本贬最多，南韩也比台湾多，甚至欧盟也贬很多，所以台湾现在反而有个声音出来了，说我们现在贬得不够，所以我们的很多的产品出口都竞争不过日本跟南韩了，被他们抢走了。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呢，到底我们该怎么办呢？我们是应该放任台币贬值贬得跟日本南韩差不多呢，还是我们要拉住台币不让它贬值？所以现在这个问题变得很复杂，现在已经不是说台币贬值我们怎么办，而是说台币如果没有贬到跟日本南韩一样我们怎么办。所以看问题可能不是看表面的，要看到最后它的影响。2021年2月播出的全球政经周报是中天财经频道制作的节目，每周六日晚上6点呢，除了在中天电视之外，也会在这个中天财经频道是同步播出的。那我们从11月开始有个马凯小教室的单元，都是把观众想要知道的答案特地制作出来放在中天财经频道里头播出，只有在这里才看得到哦。而如果大家想要掌握这个最新的讯息的话，可以到中天财经频道里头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就能够收到最新最完整的资讯。但是呢，台币贬值当然有个很严重的后果，就是台币贬值之后呢，台湾的进口物价会上升，于是通膨就会被带起来。我们刚看到那个情况呢，台湾进口物价在下降，尽管台币在贬值，但是八月份呢进口物价还在下降，那就表示呢有一些因素呢比贬值还要来得更重大，它把贬值的效果抵消掉了，所以进口的物价还在下降。
我们现在就不知道这个因素将来还能持续多久。所以我觉得目前呢，我们可能要关切的是好几个方面。我们出口年增率是下跌了哈，那下跌的话呢，我想呢，中央银行也不会说是因为等着出口下跌啊，然后我们故意让这个汇率呢那贬幅啊扩大，也不是这样子，因为它是由市场供需来决定。那当然，如果说你的出口下来的时候呢，你的新台币贬值的时候呢，那当然是出口商会他很喜欢。但是进口商，对进口商，对那些进口原物料的这些呢，它就是我们刚刚所讲的，就是说是一个通膨的输入性通膨的一个，这个是大家所关心的。假设我贬到什么时候呢？我对 CPI 的一个影响是多少？所以我们也必须要掌控。也就是说你的贬对出口商虽然是好，但是呢，对你的通膨的那输入性的通膨呢，如果说非常不好的时候，那当然了，我们也会非常抗性的，非常关心的。就是你关切的是进口带来的通膨呢，你关切的是台湾贬值幅度够不够大，能不能跟日本、南韩竞争呢？或者是贬值有没有其他的后果等等。老师，可是后面还会有两次 FOMC 会议的升息，而且眼看应该还是会幅度蛮大的，然后我们一样不可能有什么太大的幅度，这样不会让我们不断的往32这个方向走吗？问题在于就是日本会如何，日本还是不会升息，南韩会如何，南韩不会比台湾升更多，所以日本南韩继续在贬，那台湾有什么好担心的？尤其现在南韩的情况很糟糕，南韩连续好几个月贸易逆差了，所以南韩目前所面对的这个经济逆风远远大于台湾，所以南韩的贬值幅度一定还会继续比台湾要大。那日本目前的情况看起来也不会好转，所以台湾即使是继续因为升息的幅度比较小而继续贬值，大概也不会贬过他们两个国家。因为我看前阵子那个日本出来说话，他说我们在密切关注这个汇率的走势，我们会严密的去控制它。為替政策につきましては、過度の変動や無秩序な動きは経済や金融の安定に悪影響を与えうるといった、G7 等で合意された考え方があるわけでありまして、それを踏まえて各国通貨当局と緊密な意思疎通を図りつつ。必要な場合には適切な対応を取ってまいりたいと考えております。结果讲完之后贬得更重人家说你讲完全没有用，人家根本不相信你会这么做。所以代表说，因为我看那个日币之前的话，我记得那时候老师曾经有说过说140块钱可能就是保卫战嘛，现在已经跌破了。老师，我记得我们上次是说140是一个关卡，他会想办法把它守住。然后他曾经在最惨的时候到接近143.65，对，那一天的最高到144.55，所以其实很惊人。所以代表说他现在保卫战要守150吗？我看根本就没有保卫战了。反正因为我如何保卫呢？他在人家升息，他不升息，他要怎么样保卫他呢？まだ回復途上にあるということであります。さらには、ウクライナ情勢を背景とした資源高というのは、これは交易条件の悪化を通じてですね、海外への所得流出につながって景気の下押し圧力になってしまうということであります。こうした状況を踏まえますとですね、現在は経済を支えて賃金の上昇を伴う形で物価安定の目標を持続的安定的に実現することが必要であって、金融緩和を継続することが適当であるというふうに考えております。而且我记得老师之前是不是讲过说，如果碰到150的话，就会引发亚洲的货币大战，对不对？因为大家会觉得说，哇，你贬那么多，你的出口非常有利，那我是不是也要争相竞贬呢？其实台湾的出口业者现在不是已经开始准备要大战了吗？他们说我们现在在出口的这个市场被日本抢走了，我要怎么样再抢回来呢？我们要贬更多，这就是贬值大战了。所以贬值大战的这种风声已经起来了。所以老师，那我们眼看就是台币会继续贬，然后美元会继续升值，那我现在买美元来得及吗？
我想你现在买也赚不了什么钱了，因为它在那个高峰那个地方，它上升的幅度一定是非常微小，而且都是升升降降，所以你要拿捏可能不好拿捏。因为我们已经过了那个可以进场的时机点了，就是过去的高点可能到3233，了不起就这样。其实那个涨幅也不，你看我们过去一年就贬了3块钱，那个3块钱是很大的一个落差。你说将来你要再一次就3块钱，太不容易了。像刚刚老师有讲到，就是很多业者其实他们就已经在担心这个问题。像有个观众他说他是台中的工具机零件加工业者，所以想要请问老师，他好忧心哦，说这个工具机产业第四季的趋势会是怎么样吗？我是看到他们一个理事长，工具机那个协会的理事长，他说目前的订单的情况呢，如果用10来做比方的话，那第一季大概是拿到10，第二季的订单大概可以拿到6，第三季呢大概可以拿到4，第四季呢就不知道了，会更低，就是那订单是一直在往下滑。但我们看到报道是说，日本工具业的订单呢已经接到明年6月了，所以你就看到这个汇差的影响有多大。它这样贬值贬的幅度比我们厉害一点，他就把这个市场的订单几乎全抢去了。所以央行其实他现在有点左右为难，就是他到底要不要拉住这个新台币的贬势，就是他到底是要顾经济还是顾所谓的通膨。如果说是只有出口业者来抱怨的话，央行应该不理会，因为他会觉得我不能够为了部分产业牺牲全体人民的福祉，他通常的回答会是这样，所以他应该不会说我要进行贬值竞争来帮你们争取市场。所以目前央行看起来可能还是看整体经济的部分是 衰退的情况，对，所以他可能觉得说他在利率的升幅上面可能要就是非常非常的微小。对，但是这样的话可能就有一点帮到了出口业者的忙，因为这样的话贬值幅度就可能会变得比较大一点。那所以看起来这个就像工具机这些业者，他们其实受到这个汇率的影响很大，不是只有对美国汇率，而是跟自己竞争的亚洲国家的汇率。对，就是，而且对他们而言呢，可能情况会越来越坏，因为日本、韩国跟中国大陆都加入 RCEP， 而在 RCEP 当中呢，这三个国家将来呢会建立就是自由贸易，完全互免关税，所以到时候呢，我们的工具机还有包括其他的这个产品要输出的话，我们要面对，比如说我们输出到中国大陆，我们可能要面对6%以上的关税，而日本、韩国呢，它就免税。你想，6%可能利润都不到6%。老师，那这些业者怎么办？像工具机业者怎么办？所以他们就呼吁啊，我们要赶快加入自由贸易区啊。就这也不是一下子，你听到这种说法不是很可悲吗？而且很听起来好心酸哦。是很心酸的。这种事韩寒就可以做到的吗？以两岸目前的这个情况来看的话，中国大陆怎么可能容许你加入 RCEP？ 我想连 CPTPP 他都不会让你加入。所以很这些业者要做好一些心理准备，然后做比较坏的打算，看可以怎么样调整自己的策略。我想大概他们早就在做这样的考虑了，因为如果真的是这样情况继续恶化下去的话，大概台湾就混不下去了，大概就只有离开了。能够及时补充抗菌液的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的生成机，让防疫变得更方便更安心，一天你用200次都没有问题的，比酒精啦比漂白水更加的环保。如果你要购买旺旺水神生成机，中天新闻的观众是有独家的好康。